教材插画丑出新高度，遭到全网声讨，本是春风化雨的教材却成了无限邪恶的绘本。那画风别说天真无邪的花花草草了，就是我们成年人看了老脸都得一阵火辣辣加羞答答呀。吐舌头掀裙子，更过分的还有扮兔女郎的，还有更过分的就不给大家放图了。所谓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咱还是回顾下上世纪90年代的教科书插图吧。那时候的插图真是神仙打架，经典辈出啊。比如这张挑山工的插图，画的是泰山上一个挑山工的背影，透着坚毅，带着果敢，代表着脚踏实地，一步一个脚印，勇于攀登且生生不息的挑山工精神。图文结合，大家感受到的是满满的正能量，另外还能对五岳之首的泰山产生无限向往，激发起大家对大好河山的无限热爱。咱不说别的，现在一看挑山工插图，我就浑身都是劲儿啊！尤其是加班熬夜打瞌睡的时候，加班的时候就不要提了。还有甲天下的广西桂林山水，作为我国山水的代表，插图里的桂林山水交融，画出了桂林的神韵，唤起了大家对桂林山水的憧憬和满满的家乡自豪感，顺带还让大家见识了国画艺术，再顺带着把地理知识都学习了。这张少年闰土给我印象也十分深刻，深蓝的天空中挂着一轮金黄的圆月，下面是海边的沙地，都种着一望无际的碧绿的西瓜，期间有一个11-12岁的少年，项带银圈，手捏一柄钢叉，像一匹啥尽力的刺去。看到闰土啊，我的眼泪都快掉下来了啊！实不相瞒，我跟闰土深交已久，看到他，我就立马想起了我的童年，下河摸鱼，爬墙上树，都是满满的回忆。当时我就在想啊，使劲想，在闰土脚下逃跑的那匹茶，后来抓到没有？抓到之后是怎么处理的？是红烧的还是清炖的？你划我一下，我怎么吃着了？这插图这东西吧，是给教材增色的，画得好能给孩子插上想象的翅膀，让大家记忆更深刻，他们跟文字相得益彰，能给孩子的童年烙下深刻的印象。除了刚才那几张，我印象深刻的还有草船借箭、负荆请罪、曹冲称象，让我们倒起双桨啊！那细腻的笔触，那灵动的线条，经典永流传呀。再看看现在的什么玩意儿，高下立判呀，为曾经的经典喝一个吧。